大家好，我是猫大福，今天要教你们怎么包正统的台湾北部粽。整支影片里你看到的每个动作，从备料、炒香、炒糯米、包粽子到蒸煮与品尝，全都是示意画面，让你看懂流程。真正一颗粽子的食材比例、分量、配料清单，我都已经帮你整理好了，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里。你只要点开说明栏，就能拿到完整的食谱，照住那个配方，你也可以自己在家包出超香的北部粽。记得看完影片一定要滑下去看说明栏，我们这部影片只是示意参考，详细配方都在那边。